各位听众，各位观众，大家好。随着新冠的急症期慢慢过去，所谓的急症期就是说有高烧、有剧烈的咳嗽、有喉咙疼痛，甚至有肺炎的症状。这个阶段过去之后，我们发现还有很多人还有一些小症状存在。这些小症状也就是过去我们常说的长新冠或者说新冠后遗症的前兆。当然，这些症状还不属于长新冠，因为长新冠是有时间规定，基本上需要30天，有些国家甚至说3个月才能称之为长新冠。所以说，这类症状如果没有得到改善，超过了这个时间的话，我们就归拢于长新冠。这些症状往往可以覆盖新冠感染者群体里面20%甚至于到50%，每个地方的统计有所不一样。最常见的我们有3个症状，第一个症状就叫做疲倦症。疲倦症的症状的表现就是每天的早上比较正常，每天的下午开始有点萎靡不振，想睡觉、午睡，或者说晚上需要早早的上床。这些症状往往会持续2到3个星期时间，甚至于最长的可以达到6个月时间。一般对于这些患者的我们的建议就是：第一，改变自己的作息时间，尽量的让自己有足够的休息。第二，需要有充足的营养，需要饮食均衡，什么东西都要吃一点，特别不要忘了蛋白质的进入，因为蛋白是修复人体细胞必须的一个东西来的。第三个就是要运动，但是不要强烈运动，要有一个循序渐进的运动，让身体习惯于这个新的状态。第二个症状我们经常常见的就是低烧，低烧也是往往下午会出现一种症状，它的症状是在于口腔温度低于38度，腋下温度低于37度5，每天下午都会出现，但是又没有其他的不适。这类的情况的话，我们认为一般不需要进行治疗，多喝水、多休息就可以了。但是如果出现了一些不适吃一些退烧药，比如对一些氨基粉，完全是没有问题的。这个症状也往往会持续2到3个星期的时间。如果出现了高烧的情况，那么需要马上就医，看看是不是并发了其他的感染。第3个症状我们比较常见的就是咳嗽，这种咳嗽和新冠感染期的咳嗽不一样，新冠感染期的咳嗽比较剧烈，它这个咳嗽一直存在，但是又不是很剧烈，每天会有几次这样的咳嗽。可以干咳，也可以湿咳，很多时候这种咳嗽症状随着时间的推移会慢慢的变好但是很多人还是觉得不舒服。这种情况我们认为吃咳嗽药水是完全没有问题的，也可以多喝热水加分泌的热水也是可行的。但是如果说咳嗽出来的痰的颜色改变了，或者说咳嗽里面有血，或者说咳嗽越来越剧烈了，我们建议要就医。这类咳嗽不需要做 CT， 因为 CT 是个射线来的，经常做 CT 对人体是没有什么好处的，而且这些我们认为是人体在修复被伤害的气管或支气管的一个过程来的，不需要过度的担心。好了，今天我就介绍到这里，希望已经回答了有些听众或者观众的一些疑问，祝大家都健康，谢谢大家。